各位朋友好，我是李洪宽，现在雨停了。接着补充两句哈，就是说刚才讲到习近平没有理由不喜欢胡锦涛，是因为胡锦涛犯下了一个就摊上一个大事儿吧，摊上了一个 CIA 间谍渗透，这个事儿他摆脱不掉他的责任啊。现在这个整个事件的。大部分内容现在没有报道出来，尤其在中国啊，只有一点皮毛的报道。在英文美国当中呢，美国的英文媒体当中慢慢的会多起来，尤其是随着中美贸易战的这个开打啊，中美的这个敌对情绪会这个真实的反映在媒体当中啊，这个一方面哈，其实这个团派现在面临着整肃啊，包括这个孙政才被撤，下一个可能汪洋也可能。自身难保孙政才，还有胡春华都有可能会受牵连，也是和这个胡锦涛摊上这个大事儿有一定的关系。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就说这个习近平啊、薄熙来他们这个所谓的这个红色基因呢、携带者啊，他们从骨子里边是瞧不起。这个团派的，因为团派基本上来讲都是中小干部、小干部的孩子长大的，甚至是草根儿啊，这个在这个团的这个系统上一步步爬上来的。这些人呢，在学校里咱们都知道，上过大学都知道，这些人的特点就是会溜须拍马啊，特别会溜须拍马，没什么真本事啊。包括这个汪洋啊，正在华盛顿谈判呢，这个跟华盛顿谈判是非常难谈的。因为美国的要求100天给你个间歇期100天，没有达到美国的满意的程度啊。我背景里是一个做个擦广告，我这个背景是一棵枣树啊，我家的枣树特别多啊。刚才一阵大雨把这个枣树给压弯了，可想而知，将来枣树果树累累的时候啊，也都是弯的。我一般都是用个竹竿啊，用一两根竹竿，有的时候3根竹竿把它撑着，帮助它一下啊，就说。这些草根儿的孩子啊，爬到中共的这个官僚体制当中，爬到一定高度之后，就面临着这些红色基因携带者的这个歧视。像薄熙来呀、啊，像这个，尤其薄熙来，他为什么那么牛气啊？除去他个人素质好啊，长得英俊，然后口才好，智力比较高，除这个之外，最主要的是他后腰杆硬啊，因为他觉得他老爹真正是为所谓的那个。红色的这个共和国流的血嘛，啊，实际上血全是咱老百姓流的哈，但是他这个制度就这么建立的，习近平不可避免的受到这个东西的影响，尤其是在2010年到2012年，他准备接班这个前后啊，他还鼓动了一批太子党，哎，什么张木生啊、刘源啊，都聚集他身边，制造了一个舆论啊，就是指责这个胡锦涛，说这胡锦涛不干事儿嘛。胡锦涛确实没干事儿，因为他也不想犯错误啊。说他不干事儿呢，等于是中国的经济势如累卵啊，然后国际形势也非常糟糕，形成了一个击鼓传花的这么个局面。所以击鼓传花啊，张武生他们已经把这个词儿说得很流行了啊。这个北京的出租车司机都知道了什么是击鼓传花。现在是真正击鼓传花传到习近平手上了，习近平一下傻眼了啊。习近平现在不。没法收拾这个烂摊子，国际形势非常糟糕，国内形势也非常糟糕。但是，那么他呢？要想用人的话呢，他就面临着王岐山的这个暗害。王岐山基本上把他这个网罗人才这个道儿全给他掐断了。所以，这个习近平啊，抓不到人才，没有人才你抓什么权呢？位置空出来，你自己人上不去，你不给别人干活吗？所以现在他这个局面呢？一方面，你像他从这个处理这个孙政才这个事儿能看出来啊，有才他不敢用啊，或者他不屑于用，他瞧不起这些贫下中农出身的这些孩子啊，所以这也是习近平和这个胡锦涛啊，他俩不对付的另外一个原因啊。刚才我忘了漏了哈，没有讲这一条，这一条非常重要。因为这些红色基因的携带者，他们自身觉得特别优越，有天生的优越感。现在这个你从他们的婚姻，你比如讲，你比较一下薄熙来、习近平、王岐山，
他们三个人的婚姻状况，你就知道啊，他们的第一次婚姻啊，这个薄熙来和习近平的这个第一次婚姻都没有保住啊，因为第一次婚姻结婚的时候都有各种各样的不情愿，都是自己这边倒霉的时候啊，或者是没有得势的时候，这个娶的结的婚，一旦翻过身来，老爹受平反了，官复原职之后，马上就这个就离婚啊，就是，那么当时王岐山啊，其实也是这个问题，王岐山跟这个姚明山结婚的时候呢，都在落魄嘛，尤其是王岐山，他这个家庭出身还有点问题，他爹是个国军少尉，所以在这共产党体制是混不上去的。所以他们70年代结婚的时候呢，实际上是有很多很多的不情愿因素。那么现在王岐山的婚姻被老郭给这个曝光，反复曝光啊，好像这是一个特别特别了不起的一个大事儿。实际上你了解王岐山的人，你很多人还是同情他，他毕竟没有走到这个像啊习近平啊薄熙来这样的这一步哈、啊，把这个妻子给正式的休掉，再重新换新人。王岐山没有走，之所以没有走这一步呢，没有走到这一步，也和他的这个政治上的劣势有关系啊。因为在共产党这个体制里，王岐山的出身是有问题的，他不是红色基因的携带者，所以这就给大家补充一句吧。所以有的时候看问题啊，也得正反两方面看。老王也不容易啊，老王走到今天，在共产党这个官僚的这个阶梯上一步步的爬，也是非常非常不，有很多的不情愿。那么现在好不容易老王也搞了点钱，孩子也长大了啊，然后老王，我是本来啊，我的朋友私下里都希望老王举事儿。老王要说真的说搞一个学化国风，把习近平给抓起来，是能成事儿的。老王的这个知识、修养、视野、政治手腕、财力都够了，都够了。都比习近平啊、这个条件要好得多，但是老王一直到现在还没来得及动手，我就不知道是不是他等着习近平那边腾出手来把他给抓起来。反正老郭呀、老郭这个爆料呢，把一些老百姓不知道的事儿全给抖搂出来的啊，所以也挺好，老百姓这个茶余饭后哈，出租车司机载客的时候，讲点笑料啊，多了增加了我们。全世界华人的这个娱乐生活，我们还是要感谢老郭。不管老郭将来以什么样的形式收场，退出这个舞台，我们都要感谢他啊！让我们期待明天老郭的爆料，好吧？我是李洪宽，今天是7月23号，咱们再见。各位朋友好，我是李洪宽，现在雨停了，接着补充两句啊。就是说刚才讲到习近平没有理由不喜欢胡锦涛，是因为胡锦涛犯下了一个就摊上一个大事儿吧，摊上了一个 CIA 间谍渗透，这个事儿他摆脱不掉他的责任啊。现在这个整个事件的大部分内容现在没有报道出来，尤其在中国啊，只有一点皮毛的报道，在英文美国当中呢，美国的英文媒体当中慢慢的会多起来，尤其是随着中美贸易战的这个开打啊，中美的这个敌对情绪会这个真实的反映在媒体当中啊，这个一方面哈。其实这个团派现在面临着整肃啊，包括这个孙政才被撤，下一个可能汪洋也可能自身难保啊，孙政才还有胡春华啊都有可能会受牵连。也是给孩子啊，所以这也是习近平和这个胡锦涛啊，他俩不对付的另外一个原因啊。刚才我忘了漏了哈，没有讲这一条，这一条非常重要。因为这些红色基因的携带者，他们自身觉得特别优越，有天生的优越感啊。现在这个你从他们的婚姻，你比如讲你比较一下薄熙来、习近平、王岐山他们三个人的婚姻状况，你就知道啊，他们的第一次婚姻啊，这个薄熙来和习近平的这个第一次婚姻都没有保住啊，因为第一次婚姻结婚的时候都有各种各样的不情愿，都是自己这边倒霉的时候啊，或者是没有得势的时候，这个娶的结的婚，
一旦翻过身来，老爹受平反了，官复原职之后，马上就这个就离婚啊，就是。那么当时王岐山啊，其实也是这个问题。王岐山跟这个姚明山结婚的时候呢，都在落魄嘛，尤其是王岐山，他这个家庭出身还有点问题，和这个胡锦涛摊上这个大事儿有一定的关系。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就说这个习近平啊、薄熙来他们这个所谓的这个红色基因呢、携带者啊，他们从骨子里边是瞧不起这个团派的，因为团派基本上来讲都是中小干部、小干部的孩子长大的，甚至是草根啊，这个在这个团的这个系统上一步步爬上来的，这些人呢，在学校里咱们都知道，上过大学都知道，这些人的特点就是会溜须拍马啊，特别会溜须拍马。没什么真本事啊，包括这个汪洋啊，正在华盛顿谈判呢。这个跟华盛顿谈判是非常难谈的，因为美国的要求啊，100天给你个间隙期，100天没有达到美国的满意的程度啊。我背景里是一个做个擦广告，我这个背景是一棵枣树啊，我家的枣树特别多啊。刚才一阵大雨把这个枣树给压弯了，可想而知将来枣树果树累累的时候啊，办事儿。因为他也不想犯错误啊，说他不干事儿呢，等于是中国的经济势如雷卵啊，然后国际形势也非常糟糕，形成了一个击鼓传花的这么个局面，所以击鼓传花啊，张武生他们已经把这个词儿说得很流行了啊，这个北京的出租车司机都知道了，什么是击鼓传花，现在是真正击鼓传花传到习近平手上了，习近平一下傻眼了啊，习近平现在没法收拾这个烂摊子，国际形势非常糟糕。国内形势也非常糟糕，但是那么他呢要想用人的话呢，他就面临着王岐山的这个暗害，王岐山基本上把他这个网罗人才这个道全给他掐断了，所以这个习近平啊抓不到人才，没有人才你抓什么权呢，位置空出来你自己的人上不去，你不给别人干活吗，所以现在他这个局面呢，一方面你像他从这个处理这个孙政才这个事儿能看出来啊，有才他不敢用啊，或者他不屑于用，他瞧不起这些贫下中农出身的这也都是弯的，我一般都是用个竹竿啊，用一两根竹竿，有的是三根竹竿把它撑着帮助他一下啊，就说这些草根的孩子啊，爬到中共的这个官僚体制当中，爬到一定高度之后就面临着这些红色基因携带者的这个歧视，像薄熙来啊，像这个尤其薄熙来他为什么那么牛气啊，除去他个人素质好啊，长得英俊，然后口才好，智力比较高，除这个之外最主要的是他后腰杆硬啊，因为他觉得他老爹真正是为所谓的那个红色的这个共和国流的血嘛，实际上血全是在老百姓流的哈，但是他这个制度就这么建立的，习近平不可避免的受到这个东西的影响，尤其是在2010年到2012年，他准备接班这个前后啊，他还鼓动了一批太子党，什么张木生啊、刘源啊，都聚集他身边，制造了一个舆论啊，就是指责这个胡锦涛，说胡锦涛不干事儿嘛，胡锦涛确实没干。